到了2027年，习近平还会不会继续连任？不管你现在人在哪儿，只要还在接触中文世界里跟中国政治有关的消息，可能是和朋友聊天，也可能是在各种中文社交媒体、海外频道里刷视频、看讨论，你大概都听过这样的说法。只要身体扛得住，习近平肯定还会接着干下去。还有人会换一种讲法，现在外面这么乱，中国更需要稳定，这种时候怎么可能冒险换人？再理性一点的人会算一笔自己的安全感账，起码得再干1-2届，把现在这条路走到头，我们才看得出来是对是错。刚才提到的那些说法，其实可以大致归成3种心态，你也可以在心里对照一下，看看自己更像哪一类人。第一种，肯定连任派，稳定压倒一切。这一派的人逻辑非常简单，也非常常见。外面这么乱，中美对着干，台海又紧张，这个时候最怕的就是换人出事，只要他身体扛得住，肯定会连下去。他们心里有2个关键词，一个叫外部敌人，现在中美对抗，日本和西方都在围堵，台海也紧绷成一根弦，甚至有人担心战争风险。一个叫内部稳定，现在经济再怎么差都不能再出大事，只要国内稳定就是最大的目标。对这部分人来说，2027年是不是该按规矩换届，远不如一个直觉重要。现在这么危险，换人比不换人更吓人。第二种，可能会退派，年龄、身体加压力平衡。第二种人没那么绝对，他们会说，人总要退休的嘛，他也不是神仙，到了那个年纪，身体怎么样，国际压力、党内压力会不会逼着他做一点妥协？这类人的计算方式是这样的：年龄、健康，这么多会议、出访、操心，这么多年了，身体能不能撑得住？国际压力，如果到了那时候，中国外部局面更差，会不会有一部分精英希望用换一个脸来缓和一下环境？党内平衡，会不会到了那个点，党内有人希望恢复一点点集体领导的样子？他们不敢说肯定退，但会保留一个可能性，也许他会找一个方式体面一点收场。第三种，看不懂派，只觉得这是上面那一层的事。第三种人可能就是现在一部分在看视频的人，对中国政治既敏感又有点无力感。典型心态就是中南海什么情况我们根本看不到，谁说的都像那么回事，那就当个瓜吃呗，等结果出来再说。这一类人的特点是不太相信任何一种预测，觉得要么立场重，要么消息来源不明，更关心自己的路，想的是我该不该润，我还该不该买房投资，而不是研究具体哪个人上哪个人下。对他们来说，2027年更像一个模糊的时间节点，而不是一个可以清晰判断的政治剧本。如果你也觉得自己大概落在这3种中的某一种，那一点都不奇怪，因为大多数媒体讲到2027年基本上都停在这个层级，要么压肯定连任，要么压可能退，要么干脆摆烂，谁知道呢？等着看戏吧。这2年在这3种之外，其实又多出了一种很吸引眼球的说法，习近平其实已经失权了。你很可能在各个平台刷到过类似的版本，有人说他只是挂名核心，真正的权力已经被某个派系接手，也有人根据几条新闻画了一整套被架空成了太上皇的剧情。他们经常会拿几类真实发生过的新闻来维护上面提到的看法，比如高级官员一批一批消失又被免职，2023年时任外交部长秦刚莫名从公众视野消失，1个多月没有露面，最后官方突然宣布由王毅回国接任外长，秦刚被免职，但没有给出明确解释。同一年，国防部长李尚福也经历了类似的过程，先是长期缺席公开活动，随后被正式撤职，后来又在通报中确认被开除党籍，移送军方司法。再比如军队系统的大清洗，从2023年起，掌管战略导弹的火箭军高层被成批调整，多名将领和军工系统高管因腐败装备问题被查，有分析直接称这是几十年来罕见的军队高层震荡。还有一种经常被拿来说事的，是他本人在某些重要场合的异常缺席，比如2023年在印度举行的 G20 峰会，这是他上台以来首次缺席 G20， 由李强代表出席。外媒一度充满了关于健康、内部斗争的猜测。从媒体露出频率、外交场合安排来看，外界确实在讨论他的权力是不是在某种程度上被削弱，是不是面临更大的内部阻力，这些都让失权被架空的说法变得特别容易传播。一方面他有真实新闻当素材，另一方面他给很多人提供了一种心理上的缓冲，好像只要相信他已经失权，未来就有可能是别人来收拾残局。问题在于，从确实发生了一连串人事地震跳到他已经被彻底架空，
中间其实还隔着一大段完全看不到证据的黑箱。不少严肃观察者也提醒，谣言之所以反复出现，很大程度上是因为大家对这套体制高度不信任，但希望它出事和它真的出事了是两回事。我们先把这些现实中的震荡当成背景噪音放在一边，回到结构本身去问一句，不管短期有没有波动，到了2027年，这套体制到底给不给它一条真正的退路？也就是说，我们不去猜它现在是不是已经失权了，而是换一张桌子坐，看看那些专门给政府、央行、大公司做风险评估的机构，比如经济学人旗下的 EIU 是怎么在自己的模型里判断2027年和习近平的退路问题的。 EIU 是谁？为什么他的话分量这么重？简单介绍一下背景。 EIU 是经济学人集团旗下专门做研究和咨询的部门，它的主要客户是各国政府部门、中央银行、跨国公司、投资机构。这些人不关心流量，他们关心的是这一个国家的政治风险在上升还是下降，10年尺度上这里适不适合继续投钱、放产能、派人驻扎。 EIU 每年会出一整套产品，包括国家风险评级、政治稳定指数、商业环境评分等等，这些东西很多时候会直接写进政府的内参和企业的投资备忘录。换句话说，当 EIU 在报告里改变对中国政治风险的判断时，往往意味着某些国家会重新考虑对华政策，某些企业会调整对中国的布局。所以当我们说 EIU 如何看习近平和2027年，其实是在问国际决策圈在用怎样的结构来理解这个人和这套体制。在这些年的中国相关报告里，有3条判断反复出现。 EIU 结论1，接班机制模糊，看不到下一个人。在江泽民、胡锦涛时期，不管你对那段历史做出什么评价，至少有一个共识，外界大致能看出下一代领导层的轮廓，谁在政治局里被重点提拔，谁在地方主政大省，谁被安排去接班副总理、国家副主席这类位置。这一整套人事布局在国际分析界被视为一种半透明的接班安排。而 EIU 机构在读完20大之后的高层结构时，得出的判断很不一样。在现有的常委构成中，很难找到一个人被明确塑造成下一任最高领导人，也看不到一套事先设计好的交接路径，比如谁先做一届总理，再接总书记这样的剧本。所以在他们的专业语言里，会出现这样的表述：领导层接班机制趋于不透明，原有的制度化安排在减弱。人话就是这个系统目前没有认真写好，没有它的那一版剧本。对风险评估来说，这点非常关键，因为只要缺乏清晰的接班机制，任何关于2027年的主动退休、有序交接，在模型里都会被打一个问号。 EIU 结论2，时间轴被写到2035年，这条路被设定为长跑。 EIU 在看一个国家的时候，并不只看谁在台上，他会非常仔细地读这个国家的中长期规划。在中国这边，他们看到的是一条被反复写进文件的时间线，到2035年基本实现社会主义现代化。十四五规划后直接接上2035年远景目标，科技自立、自主可控、军队现代化、一带一路调整，统统被安排在10年以上的进程里。在大多数威权政体中，长期规划往往会与领袖的任期大致对应，5年、10年，最多稍微超出一届，给下一任留一点空间。而现在中国政治文本中的时间轴明显超出了常规任期的边界，所以在 EIU 的报告里，这部分会被解读为现任领导层已经把自己的政策路线深度嵌入到2035年以前的国家发展框架中。翻成一句更直白的话，这盘棋设计者默认自己要下很久，中途换人不仅是换一个名字，而是动整套路线的根基。对风险评估来说，这意味着如果2027年出现意外退场或被迫交接，那不是普通的权力轮换，而是一次对整个长期规划的剧烈重估。 EIU 结论3，统治模式高度个人化，退场本身就是最大风险。第3条是关于权力结构的形态。很长一段时间里，国际分析界在描述中共高层时会使用集体领导这个词，虽然存在权威核心，但政治局常委整体承担决策与分工的功能，某种程度上形成一个团队结构。而在过去10年里，一系列动作叠加在一起，宪法修正案中国家主席任期限制被取消，反腐运动清洗了大量高层干部与地方诸侯，军队经历多轮整编与人事调整，火箭军等关键序列被整体换血。官方宣传中核心、领袖等个人主义表述不断强化。在 EIU 机构看来，这些不是孤立事件，
而是在不断强化同一个趋势，权力的重心从相对集体转向高度个人化。因此，在越来越多的国际报告中，中国被归入一种更加明确的类别——个人化统治。在这种结构之下，权力不再是从一个团队平滑地交给另一个团队，而是高度集中在某一个人身上。从风险建模的角度看，这意味着一件事：在高度个人化的体制中，最高领导人的退场本身就是最大的系统性风险事件。不是退了之后政策会不会变，而是退这个动作就有可能把十几年累积的矛盾和不确定性一次性触发出来。把这3条结论放在一起，接班机制模糊，几乎看不到被明确选定的下一任。国家发展时间表已经被写到2035年，并与现任路线深度绑定。统治模式从集体领导演变为高度个人化，使退场本身变成高风险操作。所以他们关心的核心问题从来不是我们在中文世界里习惯问的那句习近平想不想连任，而是一个更冷静也更残酷的追问：他还有没有现实的退场选项？他真的退得下来吗？接下来我们把镜头再拉近一点，看一看到底是什么东西把他一步一步推到一个几乎退无可退的位置上。不是某一件事决定了他的命运，而是几股力量缠在一起，让退这件事变得越来越不现实。先从最直观的那一层讲起，接班这回事基本被拆掉了。很多人还记得江湖执政时期，那时候你去看高层的人事安排，虽然看不懂所有细节，但大致知道有这么一套说法：隔代指定团派对太子党，谁是后备梯队，不管是真是假，至少有一个感觉，上面是在维持一种总会有人接上去的秩序。再看这10年，画风就完全不一样了。你把20大之后那一排常委照片拉出来看，你很难指着其中任何一个说这个人很明显是在被塑造成下一任最高领袖。能构成制衡的人一批一批淡出舞台，有自己班底有独立声望的人要么退，要么被边缘化，留下来的清一色是高度信任，没有太多个人政治品牌的那一型。表面上看这是在清理政敌，但从接班的角度看，其实是在把所有可能接班的人一起处理掉。所以你会得到一个很吊诡的局面，他越是把身边的人清得干干净净，未来那个接得住局面的人就越是不存在。一句话概括就是，清掉的是敌人，也是所有可能接班的人。他一旦退，全盘得重来，根本没人接得住。第二股力量来自时间。这几年中央文件里经常会出现2个数字，“14·5”加上2035年远景目标，听起来很抽象，其实就是把一整套路线写成一个长跑：制造业升级、科技自立、军队现代化、一带一路调整。哪一件事都不是35年能见分晓的。你可以把这个画面想象得更生活一点，老板站出来说，从现在起到2035年，这家公司怎么转型，往哪儿走，我亲自盯着。然后他在底下签上自己的名字。那到了2027年，如果他突然说我不干了，问题不是他累不累，而是所有人都会回头问一句，那这张写到2035年的成绩单算在谁头上？这条路到底算是他成功了，还是他中途认输了？也就是说，当一个领袖主动把自己和2035绑在一起，2027年这个时间点就不再像传统意义上的到龄退休，更像是在所有人面前承认这条路我没走完，后面是别人来收尾。对于一个高度强调个人路线、个人成就的政治人物来说，这种中途下车的象征意义比简单的权力交接要沉重得多。第3股力量来自权力本身是怎么运转的。这10年里有几件大家都知道的大动作：宪法修正案里把国家主席任期限制拿掉，反腐一轮接一轮，一大批中高层干部被查被拿下，军队多次改架构调人事，像火箭军这样的部队几乎是整批换人。再加上你每天刷手机看到的那些词，党中央核心、党的最高领袖亲自部署、亲自指挥，最后在习近平主席的领导下实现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出镜率远远盖过了集体、常委会这些说法。慢慢的，权力运作的方式就变了，以前比较像一个班子在开会，现在越来越像所有事最后都要同一个人点头。前面我们提到过，网上很多习近平已经失权了、被架空了的说法，就是盯着这种频繁的人事变动、军队清洗、场合缺席，再往宫廷内斗的方向去想。但从结构的角度看，至少有一点是相反的。不管这些风波背后细节怎样，你很难说这是在把权力重新分散给更多人，更像是在不断确认最后负责的人还是他。而且这种高度个人化的权力结构还有一个容易被忽略的后果，
不仅是他本人退不了，很多系在他身上的人也同样不希望他退。你可以把这10年理解成整个高层是围绕一个长期在位的核心重新排队的，谁上来谁下去，谁得到了资源，谁躲过了反腐，都是在这套规则下发生的。一旦他真的退了，对下面这些人来说意味着什么？很可能迎来的是下一朝的班底。新人上来，第一件事往往是划清界限，重新分配位置。过去10年里形成了那一整套利益格局，站队记录随时可能被翻回来重新算账。我们常说一朝天子一朝臣，在一个已经走向事实上的终身制逻辑的体制里，凡是押宝押在现任身上的人心里都非常清楚，如果这位天子提前退了，自己也很难全身而退。所以这就不是他一个人的进退问题，而是整个跟着他上来的那一大圈人都被绑在了他最好一直在位的同一条船上。当一个系统习惯了所有重大决策都要同一个人说了算，又把这么多人的政治安全、经济利益都捆在这一个人身上，你可以想象到了那一天，如果要换人会变成什么画面。这里其实有2个层面的安全感问题。第一个是他本人的安全感，退了之后，这些年做过的决策、得罪过的人、动过的利益，谁来都抵，哪怕什么事都不会发生，他敢不敢用自己的余生去赌？第二个是这整一圈人的安全感，他们很清楚，只要他还坐在那个位置上，很多事可以继续按现在的说法算，但一旦换了人，旧账、新账怎么算，完全是另一套逻辑。所以在这样的结构之下，退场就不再是一个正常选项，而更像是一场对整套系统的高风险试验。换一个人不只是换一个名字，而是把10几年里堆起来的矛盾、站队、利益都暴露在一次重新洗牌的压力之下。用一句更直白的话说，在这样的统治方式下面，问题已经不是退了之后会不会有风险，而是退这一下本身就是最大的风险。最后一股力量则来自他身边的世界，正在变得越来越不平静。往里看，中国自己的问题一层压一层，房地产从高位掉下来，烂尾断供造成一串连锁反应，就业环境越来越紧张，特别是年轻一代的挫败感，你在任何平台都能感受到。地方财政吃紧，各种花式收费，卖地空间见底，钱从哪儿来，基本盘怎么维持，成了摆在桌面上的难题。往外看，同一时间点，环境同样不妙。中美对抗已经从贸易、科技扩展到安全和地缘政治，台海局势常态化紧绷，各种军机、军舰的新闻已经成了日常背景。供应链调整、产业外迁，让世界工厂的位置不再稳固。对外关系一旦继续恶化，经济承压还会加重。在政治学里，有一个很朴素的经验，当一个威权政权同时面对外部冲突和内部压力的时候，它普遍会变得更保守，而不是更愿意冒险。因为这个时候一旦换人，对内等于默认之前的路线出了问题，要有人出来负责；对外就会被读成权力不稳，谈判筹码下降。所以这里就出现一个很讽刺的悖论，你越是希望他说一句为这些年负责，我退了，在现实政治里，这套体制反而越不敢让他离开那个位置，因为只要他真退了，算账的压力就会立刻浮上来，那已经不是某一个人的风险，而是整个统治集团的风险。把这几股力量放在一起，你再回头看2027这个时间点，就会发现我们一开始问的那个问题，到时候他还会不会连任，其实已经问完了，也问窄了。对他本人，对这套体制来说，到那一步，连不连任已经不再是一道自由选择题，而更像是一道被形势推出来的2选1。退就是大家一起承担风险，一起输；不退牌还能继续往后拖几年。也正是从这个意义上，那些看结构、做模型的人才会更倾向于那句冷冰冰的判断，他不是不想退，而是他的路已经被推成了一条几乎退无可退的路。那在这样的结构下，如果时间真的走到2027年，你可能会在屏幕上看到哪几种版本的习近平。我们还是那句话，不算命，只做几种最常见、最合理的场景预演。先看第一种，版本 A， 正式连任的战时领袖。想象一下那一年的新闻语气，电视里出现坚决斗争、战争准备、安全风险、外部打压这样的词，比现在更频繁。军费数字年年上调，官方强调的是安全底线不能出事，这会舆论对意见的容忍度进一步下降。很多以前还能说的话，变成最好别公开聊。在这样的氛围里，如果要为继续连任找一个包装，最顺手的一句就是在大风大浪里不能换船长。连任不再被讲成个人选择，而是被讲成一种国家被迫的需要。外面有敌人，里面有风险，
现在不是讨论权力轮换的时候，而是全党全国拧成一股绳的时候。这个版本里，你会看到的是一个更加战士化的领导人形象，讲话里几乎每一段都要提斗争、安全、风险，重心从发展进一步往安全、控制、备战上倾斜。如果你2027年还在中国，在这个版本里，你的生活节奏大概会有什么变化？也许你会发现，投资时最先考虑的不是哪里赚钱，而是哪里最不容易被突然卡住。孩子的教育选择里，别惹麻烦，选稳妥专业会变成默认选项。润不润这个问题，不再只是情绪，而是越来越现实的家庭讨论。再看第二种，版本 B， 名义上后退，实质上不离场。这一种，你可以直接对照普京和梅德韦杰夫那个搭配来想，形式上可能会出现这样的设计：总书记、国家主席这些头衔换到另一个人身上，同时专门设立一个更高一层但相对模糊的职位，比如国家安全委员会主席、党核心主席、国家战略委员会主任之类的称呼。在镜头里，你看到的是重大会议依然由他亲自主持，重要部署，新闻稿会写在某某核心同志的直接领导下，那个名义上的1号人物永远站在他半步身后，讲话时语气谨慎，处处在表忠，在对齐。从形式上看，这是一次体面后退，把日常事务交给新人，把制度名义上的位置空出一点空间。但从实质上看，权力的中枢并没有离开，只是从明线部分挪到了暗线。这个版本有一个很强的心理安抚功能，对外可以说中国完成了新一轮权力交接，对内可以说核心还在，新人由老师带着走。如果你生活在这样的2027，你可能会有一种很分裂的感受。一方面，新闻会不断告诉你国家进入了新的阶段，新一届领导集体已经产生；另一方面，你大概也会心知肚明，真正拍板的人还是那个你已经看了10几年的面孔。在这种情况下，你的判断逻辑会慢慢发生变化，买不买房，做不做长期投资，孩子要不要出国，你根本不会参考那个新的1号人物的信号，而只会盯着一件事，那位没有头衔限制的人状态如何，他的态度有没有变化。最后看第三种，也是很多人心里隐隐担心的一种，版本 C， 身体明显吃力，但被推着继续做。这种画面你在很多国家都见过，年纪越来越大的领袖，行动说话都慢了下来，但他还坐在那个位置上。在这个版本里，你会发现他的公开露面次数在慢慢减少，有些场合不来了，改成书面讲话，有些会议由别人代为宣读重要指示，但是每一次露面都会被包装成亲自定调、把关方向的关键时刻，官方会更用力地强调核心没变，一切重大决策依然由他拍板。体制内部会出现一种很微妙的沉默，没有人愿意，也没有人敢公开谈接班安排，因为一旦有人提起这些词，听上去就像是在问他，你准备后事了吗？于是整个系统会形成一种看起来很稳，但其实让人发冷的状态。上面那个人看上去是最有权力的人，所有文件、报告、忠诚表态都围着他写，但在现实里，他也可能是那个最没有资格说我累了的人，因为只要他说出这句话，整个体制就要面对下一步怎么办的巨大不确定性。那在这样的版本里，如果你2027年还在这个国家，你能感受到的往往不是每天有大事发生，而是一种持续的悬着。你不知道这种状态要持续多久，没人告诉你接下来10年的路线会不会改变，所有重大决定都被推到一个看不见的未来。你做职业规划、财务安排、家庭决策，都会被迫往一个方向靠，尽量给自己留更多的备用方案，因为你看不出这套权力结构还有没有温和调整的可能。这3种画面未必穷尽所有可能，但基本覆盖了一个高度个人化体制。在2027年前后最常见的几种走法，更重要的是，每一种走法背后真正被推着一起走的不只是一个人，而是每一个还在这个体系里的普通人。所以讨论2027年的习近平会是哪一个版本，意义从来不在于压对哪一局政治赌盘，真正有意义的是逼你去问自己一个现实的问题：如果他一路连下去，中国现在这套社会状态会不会继续恶化，甚至有一天失控，把每一个中国人都卷进去？先不急着给结论，我们就把已经发生的事、正在走的方向和很多人心里的那点担心串成一条线，一条线的起点。疫情3年，大家第一次看清怎么管事。这几年，很多人对未来那种说不清的焦虑，其实都绕不开一个共同记忆：3年的疫情。那3年，你大概都经历过城市反复封控，小区一封就是好几周，做核酸成了每天必须完成的打卡任务，小店、
餐馆一批一批撑不住关门。很多人第一次真切感受到，原来正常生活可以随时说停就停。到了2022年底，方向又在极短时间里从动态清零不动摇，直接翻成了全面放开。医疗挤兑，药品短缺，老人集中感染，在几个月里一股脑压过来。对很多中国人来说，疫情3年留下的不只是健康风险，更是对这套治理方式的一种直观感受。遇到难题的时候，可以一直管得很死，也可以一夜之间完全松手，中间那段解释和负责的空间非常薄。也正是从那以后，很多人才第一次认真的在心里问自己，如果未来10年别的难题也是这样处理，一直拖一直顶，拖到极限点，再突然一松手，我扛不扛得住？我的工作、房子、孩子还能不能撑得住这样的来回？生活底板在变薄，房子、工作、地方债，把时间往前后拉一点，你会发现普通人的生活底板是在一层一层变薄的。先看房子，从2022年开始，房地产不只是降温，而是实打实出了问题，大量楼盘停工烂尾，业主集体发停贷告知书。江西景德镇、河南郑州、山西太原一波又一波断供潮在网上刷屏，全国上百个城市、几百个项目卷入按揭断供，连国外媒体都用上了一个词：中国抵押贷款抵制。对很多人来说，这不是新闻标题，而是身边人的故事。原来房子等于安全感，现在变成了每个月再还一个不知道能不能交房的烂尾盘。那些还没上车的年轻家庭，看着父母那一代背着贷款，房价一路往下走，自然会问一句，我是不是干脆一辈子不买，再看工作。2023年官方公布的城镇青年失业率一度冲到 21.3%， 创纪录之后很快宣布暂停发布，调整统计方法。再往下是你看不见的那层债。 IMF 2024年的报告估算，所谓地方融资平台的隐性债务大约有几十万亿，占到 GDP 的接近一半。如果把这些算进去，中国政府的真实杠杆率远比官方口径好看的数字要高得多。对普通人来说，这几个百分比不重要，你真正能感受到的是地方财政越来越紧，各种花式收费、罚款、乱摊派慢慢变成常态，卖地的钱越来越少，能花在公共服务上的钱也跟着一点点缩。到了2025年，换了一套算法，重新公布，数字好看了一点，但大概谁都明白，这一代年轻人是在岗位变少、机会往外流的时代进场的。你身边大概也听过这些故事，重点大学毕业去送外卖、开网约车，在家缓冲半年、1年才找到工作，做着随时可能被优化的外包、合同工。这一切叠加起来，你就能理解为什么网上一说起现实就是躺平废物文学。不是他们什么都不在乎，而是我努力10年、20年，到底能不能换来一个比现在好一点的生活，我自己都说不准。把这几条线拉在一起，其实就是一句话，在这段长期执政的时间里，房子在掉价，就业在收缩，地方背着一身债往前挪，再加上疫情3年的治理方式，你那一点点日常安全感是被一点一点抠掉的，路线很长，退路很窄，问题被拖着走。也正是因为已经走到了这一步，很多人才会在听到他大概率还会继续连任的时候，心里不由自主的多想半句，如果人不变，这条路还能不能变？从政治文本上，你能看到的是各种发展目标、现代化时间表一路写到2035年，报告里反复强调路线正确，长期坚持。从国际机构的评估看，说的也比较直白，经济有一定韧性，但房地产、地方债、人口老龄化这些结构性问题一直没有被真正解决，需要更有力、更彻底的改革。可在一个高度个人化、缺乏退路设计的体制里，真正动刀子的改革往往意味着承认前面有问题，有人要出来负责。这对上面那一圈人来说是最难跨过去的一道坎。于是对很多普通人来说，他们看到的现实不是问题被修好，而是用一轮又一轮运动、口号、微调去把问题往后拖，能拖1年是1年，能顶过去就先顶过去。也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下，他如果继续一直干下去，这种状态会不会就一直这样拖下去？它会变成那么多人心里不太敢细想的那个问号。外部风险在变厚，战争不一定会来，但离生活更近了。最后那一段是很多人这2年越来越不敢忽视的战争风险。从2023年起，台湾防长就公开说，解放军军机、军舰绕台的频率已经到了异常的程度。真正的危险点不在于哪一天宣布开打，而是擦枪走火的概率越来越高。2024年5月，解放军在台湾周边搞大规模军演
上百架军机、几十艘军舰出动，大量军机越过所谓台海中线，逼近台湾24海里临街区。2025年，中国官方公布的军费预算已经连续几十年增长，海空军远海演训、联合作战演习的频率也在不断往上爬。这些数字并不等于马上要打仗，但它确实解释了为什么战争风险这个词开始走进普通家庭的饭桌聊天里。如果内部日子越来越难，外部动作又越来越强，会不会有一天对外强硬也变成稳住内部情绪的一种手段？如果强硬一路加码，会不会有一天控制不住？所以当有人问如果他一直连任下去，中国会怎么样？很多中国人的心里其实已经有一条自己的逻辑链，只是不太敢说出口。大概不会某一天突然崩盘，但很可能是现在这套日常更难的生活、更紧的空气、更近的对抗被拉长10年、20年，中间哪一步会突然失控，谁也说不准。这就是为什么2027年他退不退得下来这个问题。听上去像是在聊高层政治，其实戳中的是你我对未来生活能不能扛得住的那一点底气。我不会在这里替你给出乐观或者悲观的结论，真正关键的是你愿不愿意基于刚才这条线认真问自己几件非常具体的事。如果这种状态再持续10年，我打算怎么安排自己的钱？我还愿不愿意让孩子把整个人生压在这条时间线上？在局面还没彻底失控之前，我有没有为自己和家人留过一条备用的出口？这些问题没有标准答案，也不是任何一个人、任何一份报告可以替你回答的。但可以确定的是，比起2027他还会不会连任，这些更有可能真正改写你人生的走向。如果你觉得这集说的这些和你这几年看到、听到、经历到的细节对得上，那这集就算完成它该完成的事了。不是帮你算命，而是帮你把那几道迟早要自己做的选择题提前摆在桌面上。本集最后还有一个问题，我一直刻意没说破。我们刚才讲的这一大圈其实都默认了一件事，到了2027年之后他还坐在那个位置上。可你也知道，年龄在那儿，压力在那儿，权力几乎都压在一个人身上，接班人却始终没有出现。在这样一套退无可退又没人接盘的结构里，有一个谁都不愿细想却谁都躲不开的黑天鹅。如果有一天不是他自己说我要退了，而是身体先一步，他突然死了，那一刻整个中国会发生什么？中国人的命运又会去往何方？